大家好，我是大粒的。今仔咱来念册分享杨吴忠祥老师所写的《换影号的奇航》第245页到249页，即马咱就来听看卖。是点换影号，确实有半张地图。船长嘛知影，研究员文野丁祥用平静老实的口气讲，毋过我完全看袂出迄是倒位的图，因为伊顶现无大的定位点，比如一座山、一条溪，也是一个城市等等。我一直想，真有可能是画图者雕工无要标出地名。我相信伊爱甲另外半张地图斗做伙，才有法度读。上害的是，我毋知影地图所画的目标是要互人找到啥物，所以只好对外放风声，讲迄是一张关系黄金10万两的藏宝图。你搁雕工放风声，无别的办法。我相信这是得到地图正确的消息上好的办法。假使地图的目标真正是有价值的物件，自然会有人透露正确的秘密。我是安尼想的，所以我就是迄个人。开始笑好讲，确实，若毋是你讲，我永远毋知影啥物下空的代志咧。你放出风声了后，敢有得到啥物回音？有，回音袂少，毋过真乱，各种讲法拢有。我相信其中上接近事实的讲法是，这的确是一张藏宝图。毋过当初互人跳做2过，一半伫本铁物中岛商的手内，也就是现处时店贩影后的迄一半；另一半我估计着店宽永忏悔录，甲迄幅失踪的一本南漫画有关的线索物。红检集团因一直认为地图所画的所在有藏一幅大清皇帝所留落来的龙池金宝图。我无法度证实这个讲法。当然，假使迄个夏律所讲的下空的情报是对的，安尼事实甲红检的想法显然都有出入啊。显然红检是误会啊。所以宽永忏悔录拍卖风声嘛是你放的？丽魂插话安尼问。毋是，确实有宽永忏悔录拍卖的代志，毋是我放的风声。当然，我有透过管道去宣传这个消息，因为咱的目的自头到尾就毋是要去找到宝藏。我无需要下控，嘛无需要报道，我只是想要得到真相，引出红检，要找出因收买台湾政治人物的证据尔。我认为消息愈侪人知影愈好。另外，我嘛想要找出恁姑丈的迄幅互因偷去的南漫画。原来如此啊！只是敢讲有人会相信你早前放的风声，认为你手中是一张藏有黄金的地图。笑好讲，当然有人会相信。你拄则毋知是讲到东土技术坦，你可能毋知影，伫东土技术坦的区域，嘛有足侪台人放火的军阀土皇帝去到遐，逐工坐踮金山银山的顶悬，吸东土技术坦人的火。所以我一放消息出去，四周围的沙戏就若亲像披着火共款，拢挖过来啊！中共的情报官员嘛有人认为迄是新疆几头姓姓财搬无走的黄金咧。哦，即摆我较好奇的是，恁的情报人员是安怎会相信夏律讲的？迄张地图的目标是下空。因当然有因的方式啦，毕竟知影下空，而且知影现处时美国相关研究的人犹原真少。毋过夏律2项拢知影。夏律该当有讲要甲恁交换啥物吧？有，我拄则才讲过，主要是外交政治方面对东土技术坦的支援，细节我都无方便讲啊。哈哈哈！想袂到阮手头即张确实是价值连城的地图啊！
安尼，阮嘛真正想要甲你换着好处呢。所以你是咧甲我讲条件？开西笑号，我毋是咧甲你讲条件，我是咧甲你讲，咱的利益自头到尾拢是做伙。假使我即张地图，即马若是落入中国的手内，也是中国因知影这是下空的地图，毋是黄金10万两，你想会发生啥物代志？这点当然免你提醒咯。我只是想要甲你提醒，无应该阁有代志瞒阮。其实阮啥物嘛无爱，干交要爱写戏伫台湾海峡两岸资金运作的证据尔。假使我若讲即版地图要交互恁，我相信阮去买会使回报恁，比如讲送恁平安去任何恁想要去全世界任何一个港口。所以你是毋是会当甲我讲下空到底是啥物用途？无可能只是空 EP 遐尔简单嘛？敢是安尼？你无甲阮金宝局合作，实在真正可惜啊！毋过实咧，我犹原袂当甲你讲。安尼我嘛又毋知影要安怎甲地图互你呢？你真正是一个搞怪人呢！这个赛局，你该当会当想一个双赢的解法啦，开西博士。哎哟，你开西笑号最后一句犹原袂讲煞，交易厅的门就雄雄拍开，一队人冲入来，是几位美国海军的官兵。笑号，还交我迄只游轮幻影号，拄则有送出 SSA 安全警报，搁伫 VHF 频道16个紧急无线电的顶悬通报，讲有3台武装的渔船对西面挖近，可能要想要登船。指挥官爱阮来通知即几位人客。哈？孙勇舰林钦号敢到位啊？伫80里外，幻影号的 VHF 该动就是要发互林钦号的。其中一个男军官安尼讲。好，我想咱的即几位人客确实是爱上路啊。搁有伫出发进前，我建议恁应当先食一寡物件。开西笑号越头捏一下目，用特别表示亲近的声调安尼讲。OK， 是感谢大家的收听。